战功的精神就是要把自己做好最好。要做就要做到最好，在训练中已经做到最好，在比赛的发挥就是看个人。每天投，一直投，一直投，一点一滴累积变成主力，针对一些弱点跟优点去开课单给他们，速度、高度、体能，大家也都有稳定的表现。那时候成绩不好，所以就想要打球。然后听说张师傅公的篮球虽然是社团性质的，我想说为何不要一边读书，然后一边继续打球这样。我是余承儒，球鞋联盟季后赛进场看我的真本事。